们就是北京四八少女偶像组合，欢迎他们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神秘嘉宾，给大家介绍一下你们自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北京四八少女偶像组合。欢迎。哎呀，怎么样？作为资深少女偶像，你知道看着他们，我这颗老母亲的心呀。你笑什么？我说的不对吗，小乔？资深少女偶像不对吗？有这个职称吗？少女偶像就少女偶像，哪来的资深？我从他们身上看到了去年曹颖姐的状态，嗯，对，是不是啊？对不对？今年就比他们稍微成熟了一点点啊。那个姐，你觉得我这样圆还行吗？行，也就成熟了20年。好吧，我们请我们组合的一位代表，代表我们的团队来加入我们猜团，其他的小妹妹们可以继续在台下和我们一起来竞猜。来，有请珊珊步入猜团的嘉宾席。好，我们的四位猜猜团的成员都已经就座了，那接下来将要进入本场的第一个环节，我就是真的。